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麦式音响的 YouTube Channel。那很多的观众朋友们在挑音响的时候，常常会遇到一个问题，就是说音响的体积它会不会很大？因为今天不管你是买一种看电影用的Soundbar，或者说你买那种听音乐用的立体声组合，其实你都要准备一些地方来摆放Soundbar的本体、无线后环绕、无线重低音，或者说你要摆放这个立体声的喇叭，然后还有扩大机。那我觉得，尤其是爱听音乐的消费者朋友，他们常常更有一个困扰，就我常常看那个先生带太太来挑音响嘛，那先生就看喇叭、看扩大机看得很高兴，那太太的表情或者疑问常就是说，哈，为什么这个听音乐的喇叭那么大只，落地喇叭那么大只，然后还要配上一台很大的扩大机，就它只有喇叭不能发声吗？那这扩大机为什么要做得那么大？然后我跟你讲，这时候常常先生就会有一些也会有一些牢骚，他就会讲说，那个落地喇叭声音比较好，然后那个喇叭如果买书架型的那个听音乐就很不过瘾。然后扩大机呢也是要买比较大台的，如果你买小台的，其实它功率小，或者是它的推力不够，或者是它推出来音色不好听，那这样子你就没有买这个立体声2声道音响的意义了，这样子。烦死了！所以呢，今天呢，我就是来开箱一个解决大家在听音乐的时候所遇到这个东西体积上的难题啊，就是在我左手边这个看起来非常的精致，然后同时呢，它的中间单体又非常显眼的，由英国 KEF 他们所推出的一款主动无线式喇叭，叫做 LS60。好，那这个说起来啊，LS60它其实是 KEF 这个品牌60周年的一个纪念性的产品。KEF 其实这个品牌，它从1961年就开始创立了，然后呢，它在上个10年呢就发表了非常有名的这个书架式的同轴喇叭，叫做 LS50，然后呢，至今呢就衍生出了这个 LSX 作为一个更入门版本的样式，所以呢 KEF 现在主动式的无线喇叭，它的产品线其实很简单，就是3款喇叭，分别是这个便宜到贵，就是4万多的 LSX， 接着是7万多的 LS50， 那接着到这个17万多的 LS60 主动式的无线喇叭。好，那我觉得从 LS50 开始，这可以算是一个轰动50、惊动万教非常成功的产品。哇，真的是尚方宝剑！因为我也觉得他把这个所谓的同轴单体带到世人的眼前，就可能很多以前观众朋友会搞不懂说什么是同轴单体，或者一般人根本就没有理解过。我真听不懂你在说什么那借由 KEF LS50 这个产品，你就知道开始慢慢的好奇说，这个喇叭上面啊，为什么要有各种大大小小的一个发声元件呢？好，那我们接着就来做一个解释，这样子。最早喇叭在设计的时候，其实是没有那么多发声的元件，就你常看到以前的喇叭，其实它就只有一颗单体，就全音域单体，它还发生所有的一个声音，或者是你看到那种比较早的，甚至很早期，假如说1900年代的时候，他们用那种所谓的喇叭花扬声器，那个时候也是所谓的一个喇叭发声元件去发出所有频率的声音哦。好，但是这样的设计呢，其实你会遇到一个问题啊。假如说你今天你去好乐迪或钱柜唱歌，然后你就你们一群男生去唱，然后这时候你点了一首那个陶喆、蔡依林的《今天你要嫁给我》。好了，那陶喆的部分你就唱得很开心嘛，都没有问题。但到蔡依林的桥段的时候，哇，你就会发现说，这时候你的声音唱不上去啊。那为什么唱不上去？因为你是男生嘛，你的音域就没有那么高。因为你是男生啊，我是女生，讲不一样。好，所以呢，其实呢，我们在设计音响的时候，也的确遇到的这个问题，就是说，同样的问题，一首音乐里面，它其实有分很多假如说小提琴啊，假如说钢琴高音的部分啊，那同时也有低音的部分嘛。那如果你只有一颗单体的时候，你就会发生说，你的高音唱不上去。那假如说你的特别低的低音，你也不是唱的那么的低沉。既然一颗单体它是无法同时兼顾高低音的，那我们就把原始的音乐讯号分成2部分，甚至分成3部分。那我们增加专门唱高音与专门唱低音不同尺寸的单体，那这样是不是很好的、很完美的解决我们这个音域不够的一个问题？好，那这样看似起来，这个所谓的高音单体、中音单体、低音单体、分单体的设计，就是一个最完美的一个解决方案了。但是呢，其实呢，这样也带来一个问题，就是说2个以上的单体，它们在同步发声的时候，其实并没有那么的和谐，节拍呢也不是那么完美重合的。所以呢，另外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说，单体之间发声的位置也不一样，因为你高音单体，假如说你现在坐在这个位置，你中音单体坐在这边，你低音单体坐在底下，它们发声的时候是从3个不同位置发生出来，所以你听到的声音其实并不像一颗全音域单体
那么的和谐，那么的完美。那它影响最大的，我觉得就是在立体音乐当中所谓定位感的表现，就是有些音乐你会觉得，左边有吉他，然后左边有这个钢琴，中间有人声。那越好的音响，它会让你这个定位感越来越明确，就好像眼镜。你如果用不好的音响，它这个立体感就有像眼镜的度数没有配到正确的，就看起来很糊。那如果好的音响的话，你就会觉得戴上去很自然，度数够，看所有的东西都非常的清楚，这样子。好，于是呢，有的单体它便想到了一招，我们就把这个高音跟低音单体，或者说中音单体做在一起，也就是所谓的这个同轴单体。好，那听起来这个做起来就很简单啊，就把它高音单体跟中音单体这样直接揉在一起就做在一起了嘛。其实事实上并不是那么简单的，因为呢，我们的中音单体或低音单体，它在运作的时候，它的振幅会很大。大家如果看过那种剧院用的超低音啊，就像我右手边现在有一个超低音喇叭，他们在运作的时候，他们的振幅那个振膜是前后振动的，非常的幅度非常的大。那你振动非常大的时候，你的高音单体它是非常一个精密的一个单体。你振动很大，你就会影响到你的高音，你的低音振动越大，你的高音的影响的范围也就越大。整个的一个振动的结构要怎么去做隔绝，这个是在同轴单体当中的第一个困难的点。那第二个问题当中就是说，我们所有的单体啊，它是怎么驱动的？其实它都是用这个电生磁，然后去影响这个，就是它电流产生磁场，然后去影响它这单体当中的一些磁环。那你高音单体也有这个磁铁，然后你的中音或低音单体也有磁铁，彼此磁铁摆在一起的时候也都会影响嘛。所以这个磁的一个结构要怎么去设计，让它们的影响最小，其实这也是要考虑的一个点哦。好，那 KEF 呢，他们家便是这个同轴单体的一个老手，在 LS60 身上我们可以看到它招牌的一个Unit Q 的一个同轴单体。Unit Q 这个同轴单体呢，它是有 0.75 寸的铝质高音，再配上一个4寸的中音单体。好，那接着在 LS60 的两侧，我们会看到有4颗这个 5.25 寸的低音单体来加强低音的表现。然后呢，针对这个，因为它是一款主动式喇叭嘛，所以它里面其实是有扩大机的。KEF 呢，他们很细心的针对这个高音、中音还有低音的部分，他们对应不同种类的一个扩大机。因为常常呢，有很多的一个观众朋友讲说，这个 D 类扩大机就是不好听啊，那 AB 类扩大机就是给它一个赞这样子。那KEF 他们的设计是在低音部分，它给它了一个500瓦的 D 类扩大机，那在中音呢是 D 类的100瓦。然后在高音的部分是采用 AB 类的100瓦，那我觉得基本上这是一个非常聪明的设计哦，因为低音在大部分的时候，我们希望得到是一个非常有能量感的表现。如果在音质跟能量的部分，我觉得用 D 类这个是一个比较好，就是兼顾说在低音的部分它会有能量感，但同时音质不会衰减的很严重。但如果回到最精密的高音，那还是用 AB 类去推，它这样的声音会比较好听，也比较细致。好，那接着我们来讲到它的一个体积，就是它的这个体积真的非常的惊人，高度104公分，本体的宽度只有惊人的13公分。对，你没有看错，就它目前的这个宽只有13公分，那它的深度，本体的深度只有23.1公分。那就算加上它原厂的一个方形的角座，其实它的角座让它的宽度跟深度来到20×40的一个比例。其实我觉得它这个瘦高的一个外形啊，应对亚洲很多不大的一个室内空间，甚至我觉得你在欧美，如果你是在卧室里面，这也都是非常适合放在里面的。就是作为主喇叭放在客厅，它不会感到太拥挤，也没有扩大机。然后颜色呢，它基本上还有4个颜色可以选择。原厂还有做白色、蓝色、灰色、黑色，你可以去做一个各种室内装潢的一个搭配。好，那在这个 LS60 这个价位带，如果你今天你是买一个被动式的喇叭，那你就会需要扩大机嘛。其实以这个17万、18万左右价位的一个2声道组合啊，它的扩大机通常也不会小到哪里去。像我们之前有开箱的这个雅马哈 RN2000A， 它算是一个综合型的带有网路的串流扩大机，它的体积呢就是43公分，宽乘以47公分的深，然后高度是15公分嘛，所以你稍微合一下尺寸就知道了。好，然后接着我们讲完它单体的配置，我来讲一下它的外观的设计啦。其实我觉得KEF LS60 它这款喇叭让我觉得非常厉害，或让我觉得不错，在于说，可能很多人都觉得传统音响就是方方正正的，或者说是一个立方体或者是长方体这样。但是呢，KEF 它利用这个他们家标志的同轴单体，
古铜色的一个非常亮眼的单体，它放在正中间嘛，然后利用它整个的一个单体左右两侧单体低音单体的放置，再加上它的一些R 角的修边，再加上它的一个顶部的 KEF 的名牌，背部的一个古铜色的背板，然后它整个雾面的漆面，其实我觉得它喇叭虽然你说它是做的没错，就像传统的喇叭的那种立方体的一个造型，但我觉得它利用这些简单的元素的搭配，给我们一种很现代的语汇，就是你看起来觉得其实这喇叭的外观是好看的。好，那接孔的部分呢，其实大部分的接孔做在主喇叭上面，但不用担心，它的主喇叭的左右声道是可以定义的。什么意思？你今天假如说你的设备都放在你电视墙的右边，你就可以把那个 LS60其中有一支充满接孔的喇叭放到右边去。那如果你的东西都放在左边，那你就把那个都有接孔的 LS60的那个主喇叭就定义到左声道去。好，所以不管你的设备在左边、右边，它都是可以去接的。那输入的接孔呢，它有数位的这个光纤，然后数位的同轴，还有一个 HDMI 的 ARC 接孔。那这个东西非常的重要，就是比起一般主动式的喇叭，你有这个 HDMI ARC 的功能，你就可以透过电视去控制这个LS60的音量以及送音乐给这个 LS60。那当然它还有一个红白类比输入孔，就是如果你有一些黑胶唱片嘛，或者是你有一些CD player， 你一样可以接。它还有这个所谓的超低音的输出孔。那这个部分呢，两只的 LS60喇叭都有，那多好玩，我们待会跟大家详细来讲一下。好，接着两只喇叭的底下会看到有2个网路孔，一个是主喇叭的连接，那一个呢就是给它来供这个网路线的，就是对外网路的一个连线。好，那为什么2个喇叭都已经叫做无线喇叭？正常来讲就是2个喇叭都接电都可以用了，那还要用网路线来连接呢？因为如果你今天你听的音乐啊是这个比这个24比特，然后96千赫兹的取样率还高的话，你这时候可以接网路线。它如果接了网路线，最高就会支援到24比特192千赫兹的一个规格。但如果你单纯用无线，就是2只喇叭都接电源的话，它就是24比特，然后96千赫兹的一个取样率。好，但是我个人的话，其实我觉得这类型的产品啊，它本着一个简单使用的精神，所以我还是建议你说就是无线的去做使用。好，那我们接下来讲到它的一个超低音输出孔，左右两侧都有超低音输出孔。它好玩的第一个点在于说，今天你不管是重低音啊，常常有人在接这个重低音的时候，像我右手边就有这个重低音，它其实重低音的体积通常都不小。那其实你家里面空间有时候它左右并不是都有空间可以去放重低音。所以有时候你有一些主动式喇叭，它的重低音可能只有坐在某一侧，那这样你要接那个重低音的时候你就会不方便。只要只有坐在左侧，但你左侧刚好没有空间放重低音，这样就比较麻烦。但如果在 LS60 上面，你2边都可以各接1颗重低音，就最多可以接到2颗重低音。那怎么调整？后面的 APP 环节我们再跟大家来详细解说。好，那原厂建议呢，2个喇叭呢中间的差距最少要 1.25 公尺，然后离墙呢建议至少7.5公分，左右两侧离墙建议至少7.5公分，然后聆听的位置呢，跟喇叭就是人跟喇叭建议是呈现一个正三角形，然后喇叭可以做一个0到这个15度的往朝内角度的一个投影的变化。好，那讲完了单体，讲完了外观，讲完了接孔，我们就要讲一个最核心的这个 LS60 的 KF LS60 的 APP。那我必须称赞一下虽然说LS60 它这个 APP 并没有任何所谓的一个自动空间校正的设定，但是我觉得它在手动的音效调整方面，它的可玩性是非常高的。好，那我们进入到 APP 在右下角的这个齿轮旁边，我们就会看到一个调音的选项。那这边有一般模式跟专家模式，但我建议说你在看完我这个APP 调整的一个详解之后，其实一般模式你就不要去使用了，你就直接使用专家模式。因为一般模式我觉得它的一些选项都是对空间的一个叙述，假如你的空间多大啊，然后也许你的空间的一个材质啊，我觉得它对于这个跟音色之间的一个变化跟理解是不是那么的直观的。那专家模式的话，我觉得调整的参数基本上它的原理都不是那么难理解，所以你只要简单玩一下，它可以衍生更多的一个玩法。好，那专家模式选项从上到下，我们依序讲一下重点。第一个，这个闭关模式。闭关模式呢，其实它就讲说，你开了之后它会让低音少一些，但是我觉得对落地的 LS60 来说，你大概比较用不到。好，高音补偿呢，我觉得可以开一些让人声更加锐利一点。我的话，我可能开到正1dB或者是正2dB，这个就看你的空间跟喜好。然后相位这个校正，相位校正这个选项开了，一样会让声音更锐利一点，更紧致一点。那我建议也是把它开起来。好，接着是下方的重低音延展，这边其实我会建议
因为它有标准，然后弱跟增强的选项啊，我建议你是直接开到增强，因为我觉得原厂预设的这个标准它的低音下沉的程度其实是有一点弱的，所以呢，我的话我会建议你开增强，那这个低音的感觉其实就会好非常多。好，再来是平衡控制，这边就是要应对说，因为左右喇叭有时候你放的这个第一个它不一定会等距嘛，那第二个就是你左右的可能右边是玻璃窗，那左边是一个开放空间，右边的反射比较强，所以你左右的音量会不一样。那这时候呢 ，KF 它有高达这个左右各30段的一个调整，你没有听错，左边30段，右边30段，所以基本上你喇叭不管怎么摆放，你都可以，你人不管坐在哪边，你只要在2个喇叭中间，你都可以把那个人声或者是乐器的那个置中的位置都调到非常的中央哦。我觉得这个是一个非常精准，或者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功能。好，再来呢，最重要就是一个外接重低音的调整。我觉得这个也是 LS60 非常精华的一点功能。首先呢，我们可以选择我们是要接1颗重低音还是2颗重低音。选择2颗重低音的时候，他要讲说，连重低音都会分左右声道。但这时候可能会有人疑问说，你不是常常说那个重低音其实它没有什么方向感吗？或者是重低音为什么要分左右声道？那我必须讲一下，你一般人用这个所谓扩大机的前级输出去接这个超低音喇叭的时候，很多时候有些人他的确是不分这个左右声道的，或者是有些机器的设计，它的重低音在输出的时候是不分左右声道。但是呢，为什么 LS60 它要去区分这个左右声道？是为什么呢？这边就要跟后面的一个高低通滤波的功能来讲一下了。LS60 呢，它的低通滤波最多做到这个250赫兹，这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在250赫兹以下这个音乐的频率都可以送给这个超低音喇叭去做发声哦。那其实呢，250赫兹这个声音它并不是那么的低的。我们这边先放个几秒，250赫兹，给大家稍微感受一下这个频率大概多高。好，那感受完250赫兹之后，你就会发现说，如果今天这个音高的声音送到重低音的时候，它如果没有分左右声道，其实会影响到你一些主喇叭的定位的。所以当你的低通滤波这个频率开很高的时候，我觉得有分左右声道，这其实是一种 Hi-Fi 或者是对于这个音乐精准追求的一个表现哦。好，同时呢 ，LS60 还有高通滤波器的功能，就什么意思呢？如果你觉得 LS60 它本身的一个低音表现真的是太弱了，然后你的重低音呢又是非常厉害的、非常大颗的重低音，这个时候呢，你可以设计在50到120赫兹的一个区间去做设定。那低于这个门槛以下的频率， LS60 本身的这个重低音喇叭是不会发出声音，就全部交由你的重低音喇叭去做发声。好，那重低音的这个调整的频率刻度为2.5赫兹为一阶。另外重低音的增益也有正负10 dB 的一个范围可以调整，然后呢，相位也可以透过 APP 调整，可以说是重低音所需要的功能 KEF 它都把它做进去了这样。那针对刚刚那个高低通的滤波怎么去玩呢？我就跟大家讲一下说，基本上呢，你可以设计成说，今天你的重低音很强你就让你的重低音发声，然后让你的 KF 的那个 LS60 的低音的部分就不要发声了，让你的重低音喇叭去承担整个音乐当中的低音的部分。或者说呢，你的这个重低音呢，你觉得它的表现没有到那么的强，然后这个时候你就可以把它设定成跟 LS60 本身的重低音去做一个搭配，就是说2个一起发声，但是同时因为你可以去调整那个重低音的发声的范围，所以你可以很好的去补足，就是 LS60 的低音跟这个重低音喇叭的低音2个去做一个叠加，再去做一个精准的衔接，那去得到一个很干净，然后同时又充满了这种 Hi-Fi High-End 感觉的一个有质感的低音哦。好，那如果说你觉得重低音这样都还不够方便，KEF 他们甚至有这个无线的发射模组，可以搭配KEF 他们自家的重低音去兜成一个无线重低音的组合。好，像我自己实验下来，我觉得 LS60 去搭，像我那时候拿 B&W 的608一个8寸的密闭式的重低音来玩，我觉得其实这样的效果搭配它的那些低通滤波器、高通滤波器，我玩了下来，我觉得其实你搭个2-3万的重低音，那个提升的感觉，播电影的感受，播交响音乐的感受，或播一些电子音乐的感受，就差别非常的大了。这样子，所以如果是我的话，我是蛮建议你配一个重低音的，甚至如果你是喜欢看电影的，你可以配2颗重低音来玩都没有问题哦。好，那讲了那么多，按照惯例，我们就来播几首歌，让大家来听一下这个
L16它的声音的一个表现吧。越年少会借口的，被年岁压在胸口的。锋芒还没磨成粉末，怎么长炮口和下口？Again， 越闹越闹的就算完，20出头我站在灯光中执着。我只想要你回来，其他也不再索求。能不能给个机会让你重新站在和你分开的路口，但这次你不在，从来都没想过离开你会让我一直快。在梦里看着你的背影，我好像醒不来。我不停催眠自己，说我已经释怀。Oh baby baby baby， 你什么话都不说，你的聊天记录停在那条十字路口。离开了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偷偷哭过，但我知道冲动时也只有你拦得住我。泪水滑落，不小心我又弄湿了。我在哪里啊？还在你心里吗？长大的模样是童话，黑白的世界，快乐是什么颜色？太阳怎么不照？好，那听完了 LS60之后，我们就要来给它一个总结了。基本上，我觉得 LS60它给我的一个音乐的听感，我简单用一句话来形容，就是万金油。就是它在高音跟低音的部分都不会过分的去做强调，但同时它在一些金属敲击身上，假如说这个爵士鼓的话，就是敲击这个 hi hat 或敲击一些金属拔片，它有一种那种铝质单体、金属单体的一个味道嘛。然后基本上同轴单体它们还有一个优点，就是它的立体感定位会非常的不错。那有人可能会讲说，同轴单体它的低音或它的气势会弱很多，但是我觉得以 LS60这样的体积来讲，他们的气势其实是还不错的。但我必须要讲的说，如果今天你播比较大编制的交响乐、古典乐，或者是说那种编制比较多的摇滚乐，我觉得它的清晰度啊，在这个编制或能量越庞大的时候，它的清晰度是会往下降的。基本上，我觉得它适合，假如说电子音乐、摇滚音乐、重金属、古典音乐，假如说一些小品，它都是蛮适合，甚至流行歌也很 OK。那唯一比较不行的，我觉得就是古典乐嘛，基本上都是可以接受的。但是你要回过头来想，基本上它在这个17万出头的价位啊，你声音比 LS60好的体积，光喇叭的体积就比它大。那你要找到体积跟它一样，但是不用扩大机，那声音跟它差不多的，我觉得好像也找不太到人，就是没几个人嘛，或者也找不太到。而且呢，很多如果你是扩大机去搭配喇叭的这种立体声组合的话，它的重低音的扩充性其实跟可调性也没有 LS60那么好。所以我觉得剩下的消费者所要考虑的点就是说，你能不能接受所谓主动式的喇叭？因为像 LS60它原厂主机版是保固2年，单体的话是保固5年，然后原厂定价是台湾定价现在是17万多嘛，我看美金的售价是大概5000美金，所以台湾跟美国的售价其实也不算差得很远，我觉得也代理商的定价也算是有诚意，所以如果你是有体积上的考量，但是你又是很喜欢听音乐的一个观众朋友，我建议你真的可以听听看这款KEF 他们所推出的一个 LS60的。我的话，建议你搭配一个重低音，然后看电影、听音乐，就会有非常不同的感受。好，我是 Allen， 那这次的节目就到这边。大家对于这个KEF 系列的喇叭或者对音响有什么问题的，都可以在我们 YouTube 留言区底下留言哦。那我们就下次见喽，拜拜。